马上，你看看安静平时工作有多忙啊！你作为他的老同学、老朋友，你们是不是应该得多联系联系啊？你就看看他平时有没有什么需要，你就过去搭把手。这朋友之间不就是这样吗？我还是那句话，你们现在这些年轻人呢，这人际关系那简直太疏远了，那怎么能成呢？知道，不能一门心思只想着我怎么出人头地呀，我要奋斗，我拼事业，到最后，当你发现亲人和朋友最重要的时候，那也许说什么都来不及。是，你说我说的是吧，妹妹？啊，就是，不过呀，其实也不能怪马上。你看我们家安静不是也一样的，我也得操心。哼，就是。工作电话。没事，你接吧。喂，安可，情况不太对啊。玉浩然从一个身份不明的男人手里拿了一个信封。还有别的状况吗？暂时没发现，还在盯。好，我这就过来。哎，安静啊，你这是有工作啦？阿姨，这不好意思啊。哎呀，没有什么不好意思的，工作要紧啊。你放心，我们到时候一定把你妈妈安安全全的送到家。谢谢你。哎呀，没事，那咱们改日再好好聚啊。哎，马上送。哎，那我先走了。哎，好。阿姨，我先送她出去。注意安全啊！现在什么情况？玉浩然跟一个不明身份的人见了面，两个人应该是有交易。有杜某在这盯着，应该没什么问题。你开车小心一点。哎，对了，这饭局不会还有下次吧？害怕了？我早就跟你说了，这顿饭没这么容易吃。这俩人都快成好姐妹了。其实也不错，你想，这万一以后成了亲家，好相处啊。你少在这儿占我便宜了，你怎么不在里面说呢？我刚才确实是想说来着。可是咱们现在是特殊时期，又是特殊身份，是吧？我只能舍小家为大家，为了任务牺牲一切。走了啊。这转着一大圈，这是要去哪儿啊？邹教授家好像在这附近吧？王子，咱们的对手已经实施2次暴力犯罪致人死亡，现在这情况，你说要不要主动拦截？于浩然刚跟身份不明的人接触，如果他真的是去找邹教授，不，第一，咱们的首要任务是跟随于浩然，寻找他的疑点。第二，咱们也不清楚刚刚于浩然拿到的是什么。第三，于浩然跟邹爵是同事，见面很正常。咱们不能因为之前的行动出了问题就自己吓自己，也不能为了稳妥就拒绝承担任何风险。行，听你的。王总，如果于浩然去了邹教授的住处，你接替我们跟踪，务必掌握2人谈话内容。有任何特殊情况随时报告。还有，如果邹教授的人身安全遭到威胁，你可以第一时间进行处置。明白。邹教授，玉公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有好消息告诉你。啊，进来说吧。哎。安可，情况怎么样？玉浩然来了邹教授家，目的不明。王佐正在带人监听，但是只能使用便携设备，我这边没有声音信号。好，我马上就到。谢谢。来，邹教授，您别忙活了，我马上就走。急什么？来喝口茶。师母不在家呀？哦，逛街去了。哦，
哎，玉光啊，这有什么事跟我说？看你高兴这个样子啊。您看，这里是什么？这个票你怎么弄到的？我正好有个朋友啊，是市剧院票务部的，他问我要不要。我一想，您不是喜欢看音乐剧吗？我就要了2张，您可以带着师母啊一块儿看。我跟你说，这个票可是一票难求啊！哎呀，感谢啊！啊，我去给你拿钱。哎，左教授，这钱我不能要啊！您平时在工作上对我的指导和照顾那么多，提钱就太见外了。这一码是一码的。哎呀，邹教授，这钱我坚决不能要。您要是非给的话，那以后这种忙我不能帮了。哦，不打扰了，我就先回去了。别，你别急呀，等你师母回来一起吃个饭呢。哎呀，我回去还得加班呢。行，哎，那你坚持我就跟你不客气了啊。但是下不为例啊。好，那邹教授，以后有什么票不好买，您尽管跟我说。你这，邹教授，那我就先走了，您别送了。哎，好，开车慢点啊。您放心吧。啊，对了，师母回来您给带个好。啊，谢谢。啊，哎，走了，邹教授。哎，谢谢啊，别客气。这孩子。你看啊，这是德阳步行街。我刚开始还没注意，以为这个人是在打电话还是玩手机。你再看这，你们来了，怎么样？虚惊一场啊！还好杜猛临场发挥，还没有惊动于浩然。可以啊你！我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啊，我发现了一个特别重要的线索，你们快过来看。我从头跟你们讲一遍啊。这里是德阳步行街，你们看这。周烈穿过步行街之后，到了德阳中路，这个人一直跟着他。周烈穿过巷子之后，到了友谊路的监控盲区，也就是他遇害的地方。这个人在这里是最后一次出现，之后就消失了。我用天眼系统再也没有发现他之后的任何行动轨迹。这个人很可能是乘车离开了。